而强台利奇马暴风圈在今天的清晨已经触碰到了台湾的陆地，虽然路径偏离了台湾北部，持续的朝中国方向前进，但台湾台风的外围环流还是会替台湾带来强风豪雨。提醒听众朋友，气象局在上午11:40以及下午5:40的台风警报记者会都有提供手语翻译，可以多加利用。而接着马上带您来看气象局最新的台风快报。强烈台风利奇马今天清晨5点的位置已经来到了台北的东北东方大约260公里的海面上。我们就它的强度的结构来看的话，利奇马台风它现在是个强烈台风，它现在所处的海温也相对是偏高，不过未来它即将要进入海温相对比较低的地方，所以强度未来它有减弱，暴风半径也不排除有逐渐缩小这种趋势。那就路径来讲的话，在过去利奇马所走的路径呢，在清晨这段时间它有向北分量比较大的这种情形，也就是说它未来的行动路径呢会稍微偏离台湾一点点，所以对台湾地区整个影响程度也有稍稍舒缓这种情形。那未来可能还是要持续留意的地方就是利奇马台风它会以西北的方向经过台湾北部海面，所以今天一整天的这段时间也是这个强烈台风影响我们相对是比较近的这段时段，所以我们从雨量的情形来跟大家做说明。目前以雷达回波来看的话，在整个雷达回波一波一波的有一些降雨的情况影响到台湾地区的北台湾地区，所以就雨量来讲的话，今天的下午之前的话，在北台湾地区还是有机会出现豪雨到大豪雨的等级的雨量。那至于雨量的热区还是在桃竹苗以及北部的山区的部分。那提醒大家注意，今天这段时间正好是台风相对离我们比较近，所以在雨量的部分的话，北台湾地区是首当其冲的地方。在下午到晚上之间呢，台湾地区的整个降雨的情形的话，会台湾地下午之后呢，台湾地区的降雨会随着台风逐渐北上呢，所以在台湾地区的北在上午之前的话，下雨主要还是在我们的北部的山区的部分。在下午过后的话，其实北台湾地区的雨量是有稍稍舒缓这种情形，但是有一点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它北上的过程当中呢，其实会把西南风带上来，所以反而要注意的就是未来的中南部特别是高屏山区的部分的雨量就会持续的累积，甚至在台风十号远离之后雨势还会持续好几天，这也是另外在这里提醒大家注意的部分。在今天这段期间呢，在台湾地区北台湾地区会有超过6公尺以上浪高的这种机会，台湾其他地区的风跟浪的部分也有大概有达到9到10级的强阵风，也要特别留意浪的部分。北部地区是6米以上的浪高，而在台湾的东部跟海峡这个地沿岸地区的话，也不排除会有到3到5米的比较大的浪，以及9到10级的强阵风，在这里也要一并跟大家做个提醒。